大战线，深入世界最前线，全球各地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叶思密。两岸大事、国际政经、军事脉动，深度剖析，打开视野。节目一开始，我们欢迎陈立伟、孙大千委员。大家好。台大哲学系教授苑举正老师。思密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好，还有资深媒体人彭华干，华干哥好。思密好，大家好。好，观众朋友，今天节目开始，我们赶紧关心这场俄乌战争哦。我们今天要从朝鲜军这一个最神秘、最强大的军队的部队军团来特别看起。我们先来看到来自于韩国军方说的，说朝鲜继先前我们讨论了很多，它不是提供了自主炮吗？还有火箭炮吗？目前正在积极准备的就是我们画面上看到的即将派出的第二批1.2万人的军队。注意了，这一次派出的军队和上一次我们说层级完全大大不同，这一次被拉高了，叫做暴风军团，拥有4到8万人，而且呢，一位来自于脱北军人特别警告了，北韩现在端上桌的这个才叫做真正的大菜。好，到底怎么回事？这一支最神秘、首次大规模外派的地面部队到底是谁？刚刚我们说了，它的名字就叫做暴风军团，旗下我们现在看到其实设有非常多，达到10个旅。那他们有一些称号，包括要闪电啊、雷霆、霹雳等等的代号，这听起来其实就很让人毛骨悚然。具备什么样的战力？当然，等一下请专家来帮我们做分析。现在总兵力根据了解是达到了20万人。另外，北韩还会提供它的这一些相关的更多武器跟自杀式无人机，都会一起给乌克兰。我们现在看到北韩出动了这种大规模的部队出来了，接下来泽伦斯基一定非常的紧张了。从8月份我们看到下一张 CG 的一个统计哦，乌军进攻俄罗斯的库斯克这边已经造成了3000名的朝鲜军人伤亡，这是来自泽伦斯基的说法。南韩也帮腔，南韩说从12月起可以看到有1100名的北韩军人伤亡。泽伦斯基还控诉说，你这个朝俄之间强化合作，将会对接下来的朝鲜半岛局势周边地区构成重大的威胁。节目一开始，赶快请华干哥来帮我们解析一下，北韩这一支最神秘的暴风军团是谁？他真的能够如西方国家讲的只是炮灰，还是如北韩军人所说的，现在大菜才要真正的端上桌？华干哥怎么看？好，这是朝鲜人民军的特战部队。这个特战部队，我们预估大概有4到8万人，而且我跟你讲，每个都是精锐。怎么说呢？他们在选取的标准的时候，要先看到你一定要在170公分以上，然后要体格健壮，然后你的野地跟雪地训练一定都是最持重的科目。为什么呢？因为他们都要在深山里面，要自己带着1包大米，就要能够活过1个礼拜到10天，这样你才能够结训。所以每一个人几乎都是钢铁打出来的，也是金正恩的秘密职位部队。好，这非常重要。为什么？因为它分成了几个特殊作战单位。第一个就霹雳如火，为什么呢？霹雳突击旅是1到3旅，这个11军团总共它辖下有10个旅，然后这个霹雳突击旅呢，它非常的任务单纯，对，就说一打仗，它就到前线干嘛？渗透、破坏、虏获，就是他们要做的。所以每一个人的身手都非常矫健啊。这是1到3旅，再来是什么？闪电，快如闪电轻步兵旅，这是一个纯步兵单位。那这个纯步兵单位都在山区里面训练，他给你一些粮食，然后就像我刚刚所讲的，他必须要通过严苛的训练之后，他才能够结训完毕，不行就是刷掉。然后呢，再来就是空降雷霆航空陆战队，航空陆战队就是什么？就是伞兵啊。这个伞兵就是8到10旅，是吧？1到3、4到7、8到10，这三种部队呢，它总共是10个旅，它最大的员额达到8万人之多。那这一次派出去的就是这3个旅之间的分遣部队，也就是前线部队由金正恩派出去的。那我们必须要讲，他们所受到的训练，你看看，你看每一个人的这个数值跟他的面貌、体型，都是万中选一。这是扛一棵大树在雪地当中。然后像他们在野地训练的时候，他一定要扛着大树，这个叫负重训练。这个对啊，这个叫做劈砖训练。这个就是说他们
每一个人都要身怀绝技，他们甚至会使用飞刀，他们还可以把在室内里面任何东西可以用的拿过来，就可以置你于死地。所以今天金正恩派这个部队去是有意义的。为什么？因为他如果在乌克兰前线啊，他在那个红军城啊、波克罗夫斯克，他如果要进入阵地战的时候，他们本身的训练是有用的。但是我们也必须要先讲一下，就是说这些部队呢，他们老实讲一句，金正恩对于他们的控制非常严格，所以这些部队他们还是很忠诚的，只是他们在那个朝鲜的时候，他们始终无法吃饱，就有一些脱北者，他们就讲说，他们很想到前线去说动这个精锐部队来投诚，来放下武器，就不要再替俄罗斯在这个努力的在战场上。但是呢，我们观察家发现说，这个暴风军团呢，他们的忠诚度不但很高，而且呢，你不是可以用粮食就可以来引诱他们的。当然，他们的很多的父兄啊、亲戚啊，都在前线，就跟那些脱北者的这些亲戚朋友都在前线，他们希望能够尽一己之力去说服他们。可是我说一句实在话，北韩军人通常会给你一句话，就是你要留2颗子弹，一颗对付敌人，一颗对付自己。也就是说，如果当你在绝境之中的时候，绝对不能投降。所以说会这个最后1颗子弹留给自己，这就是暴风军团的特色。那这个军团，它现在在俄乌前线，现在已经有100多人阵亡，泽连斯基甚至讲有1000人阵亡。我觉得这个数字都不重要，因为这一支部队才是提出了先遣的单位而已，后面还有源源不绝的暴风部队会上乌克兰的前线。好，所以现在看起来这一支暴风军队很有可能接下来就会严重的来影响这一场接下来会谢华感哥的这一场俄乌战局，尤其在红军城这边拿下来之后，等于在后面都越来越顺手，没有问题了。我们持续看到这一场战争，也从政治面来做一个解读。现在欧洲跟北约国家也做出了一个最新的表态。我们来看到几个关键国家，首先是意大利。其实意大利持续的就说他要对乌克兰在做军援，而且这个军援的幅度会延长到2025年。那意大利其实从俄乌战争爆发以来，我们也知道它不断的提供俄乌战争在这个乌克兰里面各种的武器，其中也包括它的防空系统等等哦，在这边乌克兰。意大利的部分占有很大的一个重要性。再来，我们要关心到北约2个国家有没有可能现在说会跳船。第一个我们要来关心到就是斯洛伐克，等一下来看。第二个要关心的就是匈牙利。先来看到的是斯洛伐克的总理，他叫做费科。最近几天呢，他找上了这个莫斯科的，我们来这边看到莫斯科这边见了一个普丁总统，谈什么？谈的就是能源问题。普丁对这个斯洛伐克做了一个承诺，他说：“我们接下来会继续的来向欧洲国家提供能源给你们哦。”结果呢，泽伦斯基听了就大怒，他指责说：“斯洛伐克，你在这个关键点上竟然跑去帮助普丁打俄乌战争吧？怎么可以这样子做？”另外，捷克政界也非常的生气，他也 PC 位总理，他说：“你这样子做。”恐怕会影响到我们接下来在整个欧洲国家的安全，还有我们北约的安全性啊。另外一位跟斯洛伐克现在态度比较接近的是匈牙利总理奥班，他只是再次的呼吁了，说针对俄乌战争，我们要来做和平的解决冲突。所以，我们接下来请任老师来帮我们看哦，解读斯洛伐克这一次和普丁见面的意义。那刚刚讲了2个国家，斯洛伐克、匈牙利，会不会成为这个北约国家眼中的所谓的背叛者？老师怎么看？那他们这个匈牙利跟斯洛伐克当然是北约眼中的背叛者，但是我们必须要了解他们去俄罗斯的目的理由是什么啊？另外的话呢，他们成为北约眼中的背叛者，甚至我可以讲，他们也是欧盟的成员，他们是欧盟眼中的背叛者，理由是什么？必须要强调哈，我分成3点来讲。第一个的话呢，我认为这场战争呢，俄乌之间的冲突啊，本来是没有必要发生的，根本就是打了一场糊涂战。而且呢，大家都知道，原来的话，俄罗斯是一个能源非常丰富的一个国家，又好又便宜，离得又近，对不对？然后呢，偏偏把那个北溪管道炸掉什么，这个都不讲了啊，这个非常糊涂的事情。然后第二件事情的话呢，大家要了解，我在欧洲住了很久啊，那个欧洲的话呢，我住的地方叫鲁汶大学啊，它就是跟哈尔滨一样的轨道啊，哈尔滨一样的纬度啊。就是跟整个欧洲就是在黑龙江那个纬度啊，就是因为北大西洋暖流啊，西欧可以撑一撑啊，
你东欧怎么撑呢？大家知道现在维也纳变成什么样子啊？大雪纷飞啊，对不对？那你更不要讲说是匈牙利啊，那更东啊，那个什么斯洛伐克什么，那东欧国家，那乌克兰自己不要命的话，现在拉大家一起下水，那他们需要能源，要靠美国天然气又贵，所以说在这种情况下，东欧国家本来就不富裕。然后第三个原因的话，我必须坦白讲，奥尔班跟这个费科啊，他们脑袋比较清楚的人，他们会发觉啊，我加入你的国际组织是为了得好处啊。但是我自己选上能够当这个总理，是因为我的国民支持我。我如果对我的国民不好，我们国民洗不上澡，我们国民花热水的话，把所有的收入30%都用在搞能源上的话，那国家发展个什么东西啊？所以在这种情况下，就是完全我对于匈牙利的奥班的话呢，基本上的话呢，他曾经想要。就是说英文叫 broke 啊，就是说他想要达成一个协议，让这场冲突停下来，大家都避免这个尴尬。那现在的话呢，斯洛伐克的总理啊，费科也要做这件事情。那他们其实在我看来讲呢，他们其实是有一个任务的。这个任务就是替川普传话，因为川普本身现在很尴尬，因为川普本身来讲不上话。喊话中国喊了好几次，那中国根本就没有办法具体做出任何的回应。对，那么现在的话就是靠小国把基本上的讯息传过去。这个讯息里面呢，大致上有2部分。第一个的话呢，就是问普丁，你到底要什么情况下才停火？今天的话呢，拉布罗夫啊，他普丁的外交部长也讲了啊，我们讲的话呢，就是按照现在我们达到哪里算到哪里的话呢，我们就愿意停火。然后第二件事情的话，就得到讯息以后，要把这个讯息带给泽伦斯基。泽伦斯基现在的话呢，就是原来打了3年，当了2年英雄，当了1年的狗熊，现在非常难过啊，就觉得说是，哎，你怎么可以背叛我呢？泽伦斯基自己根本不重要，基本上是个戏子啊。他目前为止所做的事情的话呢，除了把乌克兰搞垮以外，他也希望把东欧国家搞垮。但东欧国家的话，另外我要强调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事情啊，因为德国现在要准备大选了。德国大选的话呢，那目前为止声势最高的突然成了魏德尔那个女性啊，那个女性讲话很厉害的，但是她的观点跟奥班还有费科是一模一样的。他认为这场战争是很无聊的，跟俄罗斯原有的发展的话呢，能源便宜又好。那为什么不用呢？所以说呢，目前为止的话，这个趋势鹿死谁手尚未可知啊。但是如果说是乌克兰能够撑过2025年的夏天，我会很惊讶。好，所以老师刚刚帮我们讲到一个重点，就是川普现在透过斯洛伐克跟匈牙利这2个国家来对着这个欧洲其他的国家来喊话，就是他希望这一场战争赶快停下来。但是我们其实要来了解到说，这一场战争要停下来，最关键的问题来到什么？现在就是这个土地到底要怎么分配、怎么割让。现在我们其实可以看到，不管是美国、俄罗斯跟乌克兰这3方之间，其实是没有共识的。我们先来看到这3方是怎么想，我们先来看到美方怎么想。这是来自于《华尔街日报》的报道，川普的顾问建议说，割让领土来换和平，这个是美方。俄罗斯怎么想呢？他说，现有领土来谈判。至于乌克兰，他是说什么？他愿意暂时接受俄罗斯保留部分的领土。这3方现在其实看到也瞧不拢。那美国他要结束战争，现在也找上了2个对华最强硬的人来解决这一次的事情。川普这次特别提名到的2位内阁，我们要来介绍的，一个就是他的国防的副防长，一个就是国防的政策次长。那这一次这个次长他特别提到说，其实是台湾才应该要提高国防开支到 GDP 的5%吧，让我们美国把给俄乌战争的资源转向台湾才比较重要吧，才可以防止中共犯台啊。同一个时间点，泽伦斯基听到这些当然会很紧张，因为现在美国转移重心了，要往这个两岸关系去关注嘛。泽伦斯基这时候赶快跑去见中国的驻乌克兰大使，说要强化彼此的关系。好，我们请委员来帮我们看了。刚刚讲到这个川普透过2位强人来放话，就任他要结束美国援助乌克兰，就会结束了吗？那泽伦斯基这时候跑去见中国大使的意思又是什么？现在泽伦斯基是不是为川普和平谈判在铺路？他愿意以领土来换取和平？泽伦斯基态度有放软一些吗？委员怎么解读？其实川普政权对于俄乌战争的这个应该要立刻终止这样的态度，在过去这段时间已经有太多次做过各式各样的表达了嘛，包含川普在参加法国这个圣母教堂 Notre Dame 的这个重建启用仪式的时候，他也公开对外界说，他说已经死了太多人了，这场战争是不必要的，必须要立刻结束哦。那么更不要讲到说，川普的儿子在川普胜选之后，他就直接呛泽伦斯基了，说等我们就任之后，你连零用钱都没了。所以其实现在泽伦斯基
面临到的就是一个完全是弹尽援绝的状态嘛。就显然的，川普这个就任美国总统之后，他一定会切断给这个乌克兰不管是金援或者是相关的军事援助，然后逼迫泽伦斯基必须要立刻上谈判桌来跟普丁谈判。那但是当然啊，这个谈判的条件未必全面的导向俄罗斯啦，但是川普的角度跟立场很清楚，就是无论如何就是要先停战，然后大家坐下来谈。对。那么对泽伦斯基来讲，我觉得泽伦斯基的角色就正如同刚才苑老师所提到的，他根本就是一个跳梁小丑的戏子嘛。就因为他自己个人的政治欲望，因为要配合拜登的这个在地缘政治上的野心，所以他不惜去牺牲了乌克兰几十万人、上百万人呢，他们的生命、他们的生活。那么赔上了整个乌克兰未来大概30年嘛，我估计30年要重建都很困难了。所以这样的一个跳梁小丑，当他面临到弹尽援绝的状态的时候，他当然要另外去寻求新的筹码嘛。那么刚才岳老师已经提到了，对欧洲来说，欧洲现在已经看准了，川普是不可能继续支持乌克兰发动在这场战争当中继续的这个永无止境的打下去。那如果美国一抽手，难道要欧洲全部扛起来吗？欧洲自己自救都救不了了，他哪有什么余力去扛起这场战争来？他也不想去花这么多钱。所以其实现在欧洲的这些国家啊，都是话讲得很大声，话讲得很漂亮，但是呢，事实上大家都已经做好了打退堂鼓的准备了。那么包含你看最近的这个北约的秘书长吕特，就原本乌克兰说要加入北约，吕特说不可能。好，那乌克兰再退而求其次，他说呢，我不加入北约也没关系，那么你北约的成员国跟我签安全协定就好啦。这句话是什么意思呢？就是乌克兰以后有事，就是这些国家有事，大家都签安全协定。就吕特说，这个各国自己的事务，北约无权智慧哦，要不要签是各国自己的事，我们北约没有办法要求。所以你就可以很明显的看得出来嘛，原本在这个乌克兰背后不断的推波助澜的北约，当看到美国抽手了之后，他们哪有任何的实力，哪有任何的筹码继续的独立支撑下去呢？那你更不要提到法国、德国，像刚才岳老师说的，都因为能源问题搞得政权都快垮了耶。这马克宏还能撑多久都不知道，那肖兹是已经完全垮了，等的就是明年要大选要改选了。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当泽伦斯基无法寄望于美国、无法寄望于欧洲的时候，他能够靠谁呢？他当然就寻求在中国大陆这里能不能够得到北京政府的一点支持跟垂怜了。就如果今天北京政府愿意稍微帮他一点忙，在未来谈判的过程当中讲上一些话，也许他可以得到一些比较好的条件跟最后的一个结果。我们先来看到准总统川普还没上任，现在针对3个地方已经祭出了非常强硬的一个态度。第一个是他说要求巴拿马把运河控制权，他直接喊话，交回给美国吧。再来，他也暗示了可能收购格陵兰。那我们看到川普的前白宫幕僚长他解读说，这么做，川普其实背后目的都是为了谈判，透过威胁，这个叫做可信威胁，他是这样讲的来达成目的。那我们就看到川普他在说他要购买格陵兰之后，丹麦政府就赶快说了，他说我们增加15亿美元在格陵兰岛上面的国防预算。那我们看到其实现在川普还没上任，一直满天喊话，主要就是要提高美国在国际上面的一个谈判地位跟筹码，而且也很明显的可以看出，现在美国凡事都是以美国优先为主，展现对现在在全球不管是领土扩张、国家安全，川普说我都要一把抓。专家也做了一个分析说，川普现在的目的就是要警告大陆还有其他国家，我对全球霸权的掌握度会比第一任期难道会更加的霸道吗？那所以今天我们要来特别讨论的是，那面对美国现在来势汹汹这样子，那中国大陆接下来怎么做？当然是透过它的一带一路。那还有这个海上霸权国，现在要来正面的透过陆路跟他对决。我们先来看到川普他做了什么戏？这个所谓的世界老大川普要开疆辟土大戏，在美军不怕打仗的前提下，有可能成真吗？华干哥怎么看？我想这跟打仗还是2回事吧，好不好？这是前白宫幕僚长穆瓦尼他所讲的，他说，川普上一任他就已经准备了。巴拿马运河应该交还给我们美国来管啊，对不对？因为你我们当初我帮你盖的，现在我要付这个通行费啊，不会比别人少啊，对不对？所以要拿回来啦。对，我要拿回来就对了。然后呢，他就说，要拿回来的话，我们
其实说句实在话啦，我们以前也是出兵过巴拿马啦，就你们就看着办吧。威胁，真的是威胁，你知道？那巴拿马总统穆里诺他就讲说，那个价钱是随着市场决定，而不是我们巴拿马决定的，对不对？所以说你这样子的话，你实在是强人所难嘛。那连巴拿马总统都讲话了，那可是白宫前幕僚长穆瓦尼他的意思是说，川普他是一个地产大亨，但是他现在手上已经有了军事权力了，所以他不是随便说，不是随便闹着玩的。因为接下来这个就更离谱，叫什么？我要这个买下格陵兰。哎，为什么买下格陵兰？你知道他既然把那个美国他在19世纪他那个什么，就是在宪法里面有这个精神叫昭昭天命。那什么叫昭昭天命？就是扩张我们美国领土是我们的责任。天命哦。对，天命，昭昭天命。它的英文原名叫 Manifest Destiny 就是意思是说我们有责任，我们这个盎格鲁撒克逊的后代，通通要这个往外扩张，这是我们应该做的。所以格陵兰我跟你讲你们有56000名因纽特人就是格陵兰主要的人口组成。因纽特人就说你们可以投票决定要跟我们美国，还是要跟着你的组织丹麦嘛，对不对？那你说怎么办？丹麦是北约的模范生，比比利时、比加拿大好多了。比利时、加拿大常被川普骂，丹麦没有被骂过。可是现在已经亲门踏户，要说格陵兰来交给美国来管。你知道格陵兰土地上有3个美国的空军基地，你知道吗？主要空军基地，格陵兰也是让美军来驻守。现在说不用了，这土地变我的了是不是所以，那你丹麦总理也非常无奈对不对？到现在还没有正式的回复，你知道吗？所以你就晓得说，又讲这个巴拿马运河，又讲格陵兰，还讲了加拿大。加拿大，你可以成为我51州，我就不会跟你课征25%的关税了。你说杜鲁道怎么办啊？你说挖个洞钻下去啊，是不是？其实讲了那么多，最后的目的还是什么？还是在警告中国啊？为什么？因为我跟你讲，如果说中国一直在北极发展嘛，它现在跟俄罗斯有很多经济计划，然后中国的破冰船队现在是世界第1流的，所以在这些情况再这样交织下去的话，其实川普最大的用意是在警告中国，你不要再亲门踏户。那我对于我们美国对于整个世界还有我自己的想法，要是重新去布局的。所以不要以为这世界上你是老大，我才是老大。好，所以我们看到这个川普已经把美国在海上的霸权当作是一个天命。那中国大陆会不会把它在陆上的霸权当作是自己的另外一个天命呢？我们现在来看到中国大陆也做了什么积极的动作来对抗现在美国的霸权。刚刚这个华刚哥帮我们特别提到了嘛，这不是最近跟俄罗斯积极的合作，在北极这边做开发吗？那另外在陆上有其他的建设，2个建设重大建设，我们带观众朋友来看。第一个，强化跟中亚的合作。那吉尔吉斯铁路说延宕27年，终于要开工啦，明后天就会正式的来做开工，全长523公里。中国大陆接下来铁路就是从中国到中亚，再到欧洲，就变得更加的方便了。那也有在战略上面的一个重要的意义。再来，我们也看到说，这个铁路一旦建成之后，会连接的几个重要地图上面，我们看到包括了土库曼、伊朗跟土耳其等等，会比从俄罗斯这边经过的这一个中欧班列减少900公里，也就是可以运输上减少7到8天的一个时间，真的是大大的节省运输的方便性。再来，另外一个重要建设就是跟越南一起建的这个海防铁路，预估2030年就可以完工了。这个是中国大陆云南连接到越南的一个重要铁路，也是大陆的一个“一带一路”的代表作，全长超过400公里，投资100亿美元。我们就来看到这个现在美中的海陆霸权的大战，如何影响接下来全球的整个贸易格局？苑老师怎么看？我们中国人有一句老话叫做“霸道以利服人王道以德服人大家记住我们应该高兴我们都是中华文化的延续者，是中华文化的子孙
这个我跟你讲，川普这一套啊，又要加拿大啦，又要格陵兰啦，又要巴拿马啊，这完全都是霸道无法无天的。我跟你讲，这个没有人能够容忍的。我觉得川普唯一比那个拜登好一点，就是他是这个拜登是伪君子，他是真小人啊，怎么可以讲这种话呢？对不对？你听了也知道。大陆现在的话呢，我告诉大家的情况下哈，大陆本身来讲，第一个对于这个所有的其他国家的话呢，以平等待我之民主啊，联合一起啊，就是说是以经济基建为主啊，然后呢以这个改善社会为主，然后另外的话呢，政治上发展的话呢，以意识形态为主。因为什么呢？我觉得美国这种搞法强调资本主义国家，所有的中南美洲国家啊，中美洲国家巴拿马运河啊，南美洲国家包含的秘鲁啊，这个前海港啊什么的，那么基本上呢，他们所有从事的观念，通通是反对美国的。反对美国的话，就是反对资本主义，他们都是走社会主义的道路。所以刚刚问到说有中国特色的社会主义，这大陆在这个运行的过程当中的话呢，产生了非常影响。我最主要要提到后天要开播的这个中吉乌的这个铁路啊，这个中吉乌的铁路的话能够开通是非常不容易的。为什么？因为中亚原来斯坦五国啊，完全是苏联的范围。对啊，那这个俄罗斯的话呢，就是说是瘦死的骆驼比马大，他也是不愿意中国染指中亚。但是因为这个拜登搞了个俄乌冲突的话呢，造成俄罗斯的话呢，自己发觉的话呢，你必须要跟中国合作，所以说呢，普丁马上就同意了中吉乌铁路开发，后天就要开始施工了。大家打开地图一看，这个中亚的位置简直是不得了，它非常重要。为什么？因为它可以往上往下都可以到处联系。你往下的话呢，可以联系到那个像东南亚。东南亚的话呢，我这边也要解释一下，越南大家都知道越南跟广西连着，为什么要到云南去呢？因为越南本来拿翘啊，哎，我们要找日本人来修啊，我们要钱了，我们要技术，中国大陆理都不理。好了，现在发觉，哎，辽国也是老瓜。老瓜的话呢，本身来讲，现在有大陆的铁路进去以后，在这整个发展过程当中，包含了印尼、亚湾的高铁，所有的事物在整个进步中，都会发觉说，越南变成了一个完全自闭、固步自封的一个小国了。那么它上下来，其实越南现在非常需要大陆的高铁的技术啊，因为大家都知道，从河内一直到胡志明市3000多公里啊，在这种情况下的话呢，大陆本身以德服人会强调政治、社会、经济3方面，这个跟川普的做法完全不一样。久而久之的话呢，路遥知马力，日久见人心啊。好，所以这是会变成美中的一场长期竞赛。刚刚讲就是主要是海陆跟海陆霸权之间的一个竞赛嘛。那我们现在看到中国大陆大部分掌握陆路，如果我们做一个假设，中国也掌握更多的海上贸易通道的话，接下来对于整个美国的全球领导地位会不会有一些的威胁？特别我们来聊聊军事方面，委员又怎么看？是，我想，对中国大陆来说，当时为什么要发展“一带一路”，其实有各种不同的考量跟原因。但是其中一个最大的原因，我记得在早期那个时候还是胡锦涛政府时代他就不止一次的强调过，他认为就是马六甲海峡是中国最重要的咽喉，也是中国的软肋。因为在那个时刻，就是当陆路交通还没有顺利的这个相关的基础建设没有建立起来之前，整个亚洲的运补航线几乎都是要透过马六甲海峡的。所以大家就知道为什么南海的这个主权争夺这么的重要就谁掌握了马六甲海峡，谁几乎就掐住了亚洲所有国家的咽喉。那么中国大陆在当时的这个考量之下，就希望突破这样的一个在地缘政治上的困境嘛，所以才开始全面的在推这个“一带一路”的政策。“一带一路”的政策当然就包含了像刚才岳老师所说的王道跟霸道的差别他认为就是我富起来，大家一起富那美国向来就是我富起来，你们就继续穷，这是中国跟美国最大的差别就大家一个是共富，一个就是只有我富，那你们就继续过苦日子。那所以当中国大陆在推这个“一带一路”的这个概念的时候，当然就引起了非常多国家的认同跟支持，所以他很顺利的就把他的陆路的网路开始这个铺接起来了。那但是在同时，中国大陆也没有忘记过在海权上希望不要受制于马六甲海峡，所以他所推出来的所谓的海上丝绸之路，其实最主要的目的就是能够突围在马六甲海峡这样一个限制的困境。那当然包含了很多包含第一，他帮很多国家建设港口在这个不管是像这个斯里兰卡不管是像这个吉布提这些国家，他帮他们建立港口甚至帮这个巴西、帮这个秘鲁这些国家去进行相关的建设。那当你能够掌握了海港那你当然在海权的运输上就会更方便。那第二点的重点就是他掌握了关键地区的这个港口我特别要讲的像是吉布提就吉布提就是我们或者叫吉布地共和国。这个共和国位置在哪里呢？它是在这个非洲的东北角。这个地理位置很重要，它跟也门中间就是隔着红海。各位看到最近那个也门的这个胡塞武装组织多么威风各位就知道说。
它等于是这一边是也门，这边是吉布地。那你谁掌握了吉布地，谁就掐住了红海。红海是什么呢？红海再往上走就是苏伊士运河了。所以等于是他掌握了这个地中海通往这个苏伊士运河出口的红海的这个咽喉的管道。所以吉布地共和国的这个位置当然很重要。那吉布地共和国有很多国家在那里驻军哦，有德国，有美国。但是现在当这个中国的势力也一旦插旗进入的时候，那对其他的国家来说，那某种程度来说，当然是一种威胁哦。那中国大陆在这些地方不断的做这样的布局，当然最主要的原因就是我借着这样的动作，包含我借着这个“一带一路”的这个3大路廊哦，甚至我透过这个往南边走哦，就是在这个中南半岛再建立出口港，能够避过这个马六甲海峡。他做了很多不断的布局，其实就是为了要破解过去长久以来亚洲的运补航线都被马六甲海峡所牵制最主要的一个概念哦。那当然，你说川普做的这些动作为的是什么？是一样的大家看一下格陵兰在哪里？格陵兰在北极海，在北冰洋。为什么川普忽然想起格陵兰呢？为什么以前没想起格陵兰？因为现在全球暖化，北冰洋现在可以行船了。以前全球暖化的时候，这个还没有发生的时候，整个北冰洋都是一片冰块，谁管格陵兰呢？可是问题是现在他发现格陵兰的战略位置的重要性了。如果你没有办法掌握住格陵兰，那么接下来北冰洋就是这个中国大陆跟俄罗斯的天下了嘛。所以其实川普在打的算盘，不管是这个相关的一些运河哦，巴拿马运河，或者是不管是这个格陵兰，它其实主要的盘算也是一样的，就是掌握住全球海运的咽喉。好，谢谢委员。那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好，这一节我们特别来关心一些现在中国大陆内部的一些经济问题，而且呢，中国大陆要来救经济。这一次我们来看到是中国国务院在23日特别举行的这一场宪法的宣誓仪式。国务院总理李强这一次呢，特别有意思我们来看看李强说了什么。他承认说，明年呢，在中国大陆的经济社会发展会面临不少的挑战，所以他赶快提出了解决方法。有没有效？他说了什么？我们先来看看。李强他要求了，他说，接下来我们要实干为先，然后呢，坚持要干字当头，就是说，不断的强化说，我们就是要好好的做啦。确定的工作项目包括能早则早，宁早勿晚，加快来推进。短短一天，李强才刚讲完话，我们看到是中央立刻做反应了，也同意了，明年就是会持续的来发行白花花的钞票，投入在中国市场。高达资金人民币3兆元的超长期特别国债，史上最多。这3兆人民币到底是要来干什么的？我们先着重在包括了2新跟2重的计划。2新指的是在设备的更新，消费品以旧换新。那包括了2重，则是实施国家的战略计划。这种国家级的计划，包括针对铁路、机场啊、农业设施在做建设。当然了，我们都知道这个习近平非常的重视新质生产力这个概念，所以接下来也会持续的推动在电动车，还有它的机器人、半导体、绿能等等。这消息一出，我们看到这么多的财经消息一出，中国大陆的 A 股马上都涨起来了。先请教大千委员如何看？因为这个消息现在是说是由美国的这个路透社掌握的，他把它当作是大独家。这个国债到底有什么特别的意义吗？委员怎么看？是，我想关于这个国债的问题啊，事实上在上一次中国大陆的财政部长蓝佛安的记者会当中，他其实已经有暗示到了哦。就是当时这个外媒在询问说，地方债务的负担非常的沉重，那么如果中国大陆要完成这一波的经济转型的话，必须优先解决这些问题。那如何解决？那时候蓝佛安就已经暗示过说，其实中国大陆有非常多的资产，而且中国大陆的这个债务占 GDP 的比例尚在可以接受的范围之内哦，尤其是相较于西方国家。那么所以从他当时这样的这个暗示里头来说，其实就不难让大家预测到说，中国大陆极有可能紧接着马上就要推出非常大量的这个长期国债哦，用这样的方式，用中央举债来解决因应跟一些相关的问题。所以呢，大家现在可以看得到，就当然很多人说这个3兆是不是很多哦？那么中国大陆的债务问题是不是这个国债的比重会不会太高？我给大家看几个数据哦。美国现在的这个债务占它的 GDP 131%哦，然后呢，日本呢更夸张，它的债务占它 GDP 245%哦，然后呢，法国占它的 GDP 这个124%，
新加坡占它的 GDP 178%了哦。然后呢，唯一稍好的是德国哦，德国长期以来非常在乎财政纪律哦，所以尽管如此，德国的 GDP 都占了它这个债务都占了它 GDP 将近60%。那如果加上这3兆的话，中国大陆的 GDP 占它这个国债举债大概占它 GDP 将近110%啊，所以相较于这个西方国家来说，其实是可以接受的，在可以接受的范围之内。那做了这件事情有几个好处哦，就是第一个，当然对于地方债务的问题可以一次解决哦。照兰福安上次的记者会的暗示，就是中央会帮地方把所有的债务都处理掉了。那地方在没有债务负担的情况之下，薪水发得出来，那也同样的可以回归到原本招商引资、推动这个地方发展这样的一条路线。那么第二个部分就是刚才讲到的这个2轻2重部分哦，就是2轻部分，当然某种程度这是暗示要进行扩大内需的动作了。那现阶段，尤其是中国大陆面对于来自于西方的这个贸易的封锁，特别是这个关税的这个壁垒跟障碍，当然它必须要这个强力的刺激它的内需市场。那么唯有借由带动内需市场的消费，才能够解决这个问题。所以这个2轻在台湾最常说的，就等于是点火啦，就中央政府下来点火带动内需。那这当然在这个情况之下，当然会造成这个 A 股的这个涨幅哦，因为带动内需这政府的宣示，而且是这么庞大的一笔经费下来，那在这个情况之下，一定会有某种的乘数效果嘛。那么再来就是你讲到2重，就是重要的这个发展方向。现阶段当然最重要的，除了延续它现有的像电动车这些太阳能这些产业优势之外，当然它最主要的重点一定是放在晶片的这个开发、设计、开发跟制造哦。所以这3兆元其实包含了中国大陆很多的这个未来的规划，但是最主要的目的只有一个，就是突破来自于美国跟西方国家接下来将会越缩越紧的，不管是来自于经济贸易或者是科技的封锁。好，所以中国大陆这次大撒币，除了就是面对美国之外的各种制裁之外，就是要来拯救、带动自己的内需做点火。当然，刚刚说了嘛，是透过举债，但是这举债也很有意思，这个举债的幅度又不会太过于大。那这个目前设的财政的赤字率大多都是低于3%的，而且跟老师刚刚帮我们特别提到，很多的这些先进国家相比是相对低很多的，所以大家就在说，这个是具有中国特色社会主义的一个经济的逻辑，它怎么样可以控制到就是量入为主就好？老师怎么看？这个上个月才开了中央经济工作会议啊，其中有一个观念非常重要，我先强调一下，什么叫做有中国特色的社会主义啊？有中国特色社会主义就是强调有中华文化为主的特色。那么我们每一个人都是中华文化的一部分啊，我们心里都非常了解。基本上我们有天道酬勤啦，然后这个温良恭俭让啊，这个勤俭的俭啊，对不对？整个中国人当中呢，比如说思敏跟我开玩笑说，比方说岳老师你该人家钱，我说这个话就侮辱了。在西方人讲，比方说你该银行很多钱，高兴的不得了，你觉得了不起的人就是能够该钱的人，那个钱代表你的 credibility。那我们中国没有这个概念，我们基本上呢，我强调。那另外我要强调哈，就是你刚刚强调，就是说欧元刚发行的时候啊，到目前为止，其实欧洲也是规定啊，就是你的举债上限不能超过你的 GDP 啊，就是你的预算的话呢，不能超过你 GDP 3%，一定要在这范围之内。这跟中国原来想法一样，但是这一次中央工作经济会议啊，里面所出现的一个非常重要的内容，里面我发觉特别重要，而且跟我们的哲学学科是有关的，就是说债务的本身啊，并不代表什么样的危险啊。真正的厉害的经济的话，是发展它的动能，以债养债。目前大陆的话呢，它出现了股市、债市、房市、汇市都可能有问题的情况下，那么大家看到美国新的叫做新货币理论的专家们根本就不怕负债，因为美国的经济展现出非常大的动能。你知道美国现在负债的话呢，它印的国债的话到达36万亿美元的情况下，这个数字简直是庞大到没有人会相信美国人会还的，但是基本上呢，它却依然维持了美国经济发展的动能。那么大陆现在的话呢，目前的话呢，从2015年开始的话呢，他们面对3大危机，第一个，原来疫情的复苏不如预期，然后第二个的话呢，外力的打压，尤其是美国以及西方世界的这种压制，那么导致它与原来要出口作为3驾马车之一的话呢，也不如预期。然后另外的话呢，它这个房市发展过于快速，里面的话呢，这个存量过高的情况下，在整个
个销售的情况不如预期，导致地方债没有地方来卖地，卖地也不赚钱的话呢，他们真正地方的业务没办法开展起来，欠债很多。在这种情况之下，为了鼓励经济的发展，产生动能，就是大陆势必要举债。目前为止的话呢，初步来讲分成2种部分，3万亿再加4万亿，大家按照这种情况的分配，我认为中国的经济除了一方面要维持中国特色的社会主义之外的话，另外也要吸收不断新的经济理论。那这样子的话，2者结合在一起，所以说2025年是大陆经济复苏反弹非常强烈的一年。所以以债养债这个创造经济上面的动能，现在看起来是比当前这个可能会造成的经济上面的一些制造的这种危机还要更为重要的。那我们也来关心说，为什么这一次这个经济上面的重要改革会交给李强？之前不是外媒在20大一直炒作吗？说这个习近平跟李强之间有心结，那为什么这时候又交给李强？华干哥怎么看？我们1分钟就好，谢谢。说2个人有心结，根本就是你们外媒自己没有事来找事做，对不对？而且李强老实讲一句，他真的是他这个人就跟那个他所做事的态度是一样，他真的是苦干实干，他才会讲说干字当头啊，对不对？你已经确定的，你早做，你不要晚做，干嘛？你不要等到时机，就是那个好像时辰到了再来做，他不是这样子，他就认为说我现在就要先做什么？给三兆，给3兆是什么？就我现在很简单，就完全要对抗川普对中国的制裁跟打压，那个制裁面向了300-400项啊，那个关税的内容啊，我跟你讲，你根本看得目不暇接。所以我今天给你3招是什么？我就要扩大财政刺激，那个2轻2重，我们刚刚都已经讲过了。其实最重要的是什么？他们对于你没有去想到的东西哦，他都会加诸的力道在里面。就是一般的铁路、机场，你说这个应该是普通的基础建设应该有了，没有啊？在地方政府上面给，就像岳老师刚才讲的，我给你预算，但不代表我就负责这个债。为什么？我给你预算，像地方的铁路建设啊，像机场啊，那个更新都可以让你干嘛？让你继续能够获利来还这个债。所以怎么会说是这个习李之间会有心结？我觉得这根本就是在说笑话。好，谢谢华干哥。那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好，这一节我们持续来看到这一场美中之间的关税大战，而且还加入了欧盟哦。现在有非常多的角色都来做电动车上面的布局。先来看到欧盟不是先前寄出吗？我就是要对你中国大陆课征45%的超级高关税进口。不过没有关系，现在中国大陆全球还有更多更重要的广大的市场在哪里？现在来看到中国大陆目前在全球攻城略地之下，中国内部是怎么样成功？是先内卷一番厮杀，留下来的才是最真实的这些斗士。所以在去年，中国大陆其实它的这些电动车出口外销的部分达到了800万台。惊人成绩，也成为全球最大的电动车市场。也就是看准我刚刚讲的中国大陆这些实力，现在这些外资的公司也急着来中国做投资了。先来看到最新消息，这一家是日本的汽车大厂丰田，他希望呢在上海这边，现在呢跟上海的市政府正在商谈啊，说，接下来我希望呢我们的品牌 Lexus 能够在这边建造是纯电动车的一家工厂。另外，除了 Lexus 之外，还有丰田，我们看到还有其他欢迎中汽的，还有谁呢？就是全球第6大的汽车消费市场，这个国家巴西了。巴西也希望说中国大陆能去当地来做投资哦。那我们看到巴西目前人口超过2亿人，那比亚迪在这边拥有最大的海外市场，比亚迪、长城汽车也都计划明年要在这边成立新的产线。好，其他支持中国大陆的企业还包括了英国跟澳洲等等。我们现在来特别看到，丰田说投资上海，也是在特斯拉之后，第2家中国第2座外资独资的电动车工厂。我们现在来看看这个丰田到底打什么样的算盘。那其实还有一个数据是来自于蔚来汽车创办人李斌做的估计，他说到2035年，全球前10大车企当中，半数都会是中汽，关键的竞争力又是什么？委员来帮我们看。
是，我觉得其实李彬讲的更保守一点啦，某种程度来说也比较谦虚一些。那如果是这个马斯克来讲的话，他就讲的更危险了哦。他是直接讲说，这个未来10年哦，如果这个情况再没有任何的改变，全世界排名的10大车企，除了第1名是特斯拉以外，其他9名全部都是中国大陆的车企了。就是中国大陆的车企将会独霸全世界所有的这个电动车的市场了，几乎啊，就是只有特斯拉大概可以侥幸的存活下来。那么我们先来看这个在这个汽车制造的转型过程当中，我曾经提过，它最大的困难点是你能不能够抛却掉过去既有的这种窠臼哦。就过去在做这个汽车研发的时候，大家都是在乎汽车的引擎，对，所以每一个汽车厂都以自己的汽车引擎的技术为傲哦，不断的投入各种研发经费在研发汽车引擎。可是各位知道，电动车是不需要汽车引擎的，电动车只需要个发动机。所以当这些汽车厂没有办法抛却掉过去那个汽车引擎的骄傲这种概念，然后全部打掉，从零开始，如果做不到这一点，你就会发现它转型的过程当中转的既缓慢也没有效率哦。所以你现在看到最近的一个最大的新闻，日本3大汽车厂合并哦，说Mitsubishi、Honda 跟这个本田这几家合并在一起了哦。Nissan 这个 Honda 跟 Mitsubishi 3家合并在一起。合并在一起之后，成为一个最大的日本汽车厂。各位认为这样这3家厂就有救了吗？一点救也没有，因为3家还是拥抱着汽车引擎，还是拥抱着燃油车。现在不是说谁加起来谁比较大谁就赢，而是谁比较有概念、有弹性、有策略，谁才能够赢。所以相较来说，丰田是聪明的。丰田为什么要投资上海？他为什么要走比亚迪的路，走特斯拉的路线？因为整个电动车的产业链都在中国。就是德国当时不愿意跟随欧盟走这个给中国大陆科惩罚性关税，最主要的原因就是因为德国的车企也很清楚的知道，要发展这电动车必须放在中国，因为中国有非常完整的产业链。如果你没有产业链的协助，你的车企根本没有办法发展下去。所以这其实是这个最主要的一个原因。那对中国大陆来讲，当然它马上就要面对来自于美国、来自于加拿大、来自于西方盟国所有的这个关税壁垒，特别是针对电动车。那在这个情况下，中国大陆要做什么？它当然要增加其他的市场啊。所以为什么要扩展在中南美洲的市场？为什么要扩展在东南亚的市场？甚至非洲的市场也不是不能发展的因为中国大陆的电动车这么便宜，而且坦白讲，非洲本来就是从零开始的。这种状况最适合怎么建充电桩啊，建充电站啊，然后发展电动车，这都不是不可能的。所以中国大陆现在在做的，已经在做未来铺路了。就将来在打关税战的过程当中，我除了在关税战上跟你用我的这个品质，用我的成本来硬拼之外，我也有开发其他的市场，让我的车企能够有另外一个这个发展的空间。好，所以委员刚刚帮我们提到，所以现在中国大陆的电动车就是欧盟这边国家进不去嘛，全球布局。那刚刚也讲到一个很关键的国家巴西，在这边建生产线等等，会是中国接下来一个重要的一个天下要打下来吗？老师又怎么看？大家要知道啊，巴西的总统鲁拉曾经为了巴西人这么一个大国。富裕的国家，巴西非常非常大，世界第6大的国家，居然有吃不饱饭的问题他都哭起来了这个罗塞夫的话，反正都是被抓进监牢里头关起来，现在不错了，做了金砖银行的这个执行长所以说巴西的话呢，对中国的信赖程度可以说是高达80%-90%以上为什么会出现这种现象？因为我必须要强调一件事，巴西在一个很富裕的情况下。我不知道大家记不记得，第一次你家里有车子的时候，你的心情是多么兴奋的，感觉上已经够上了美国的起码的水准了。因为我们从小看美国的影集当中，美国人的话一稍微长大成人，就是到二手车市场去买辆车嘛。所以家里拥有一辆车的话呢，是我们从小我们60年代出生的人的话呢，感觉上这就是一个非常重要的羡慕。那巴西人的心情也一样巴西本身就非常富裕巴西跟中国关系好到什么程度我坦白讲那个航空母舰的舰载机那个歼15舰载机都是巴西人帮忙训练的，因为中国本身也是从零到有嘛，对不对？所以在这种情况下，我觉得首先第一个就是要，因为目前为止的话呢，美国本身是要杯葛中国的新能源车，这是可以理解。但是欧洲上次投票的话，刚好就是德国反对，斯洛伐克反对，匈牙利反对。那这些的话，就是我们刚刚讲的，就是说这些导致不听话的人。那实际上，欧洲没有理由来反对新能源车，因为整个新能源保护环境的概念是欧洲人提出来的。现在为了自己反悔了，自己硬生生的把自己的承诺吞下去。但是巴西不一样巴西现在的话呢，另外的话呢，中国的新能源车东西的确好。我常常在节目当中建议大家，所有人到了中国一定要到万达广场的1楼去看看那个新能源车，那个牌子之多，那个造型之绚丽然后那个价钱之稳定很便宜。基本上的话呢，就是
大家都买得起了啊，反正常上我们节目都买得起啊。然后这个东西非常好，对不对？然后另外最重要的是，这个政府需要配合，要设立电桩，要增加充电站。巴西100%配合，所以这个句话呢，有这个市场慢慢，所以我觉得话呢，这个也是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个原因。好，所以巴西的电动车有有自己当地的政府的配合，再加上这个中国大陆的电动车对他们来说，在当地真的是比较有性价比，所以成功的打进。那至于另外一个国家要打进去的，也就是澳洲。这比的倒不是只有性价比而已，这一次还要比的它的创新。比亚迪有一台叫做鲨鱼6，等一下请华根哥来带我们看。10月底在澳洲正式的就已经上市了，获得4000张以上的订单现在还有15000个消费者说，正在追谈，希望能够买到。那车主怎么说？有一些试开过，他说，很好开哦，这感觉不像是一台普通的皮卡车，这个比较像是可以载人的，真的舒适度非常的高。而且他说领先这种柴油的皮卡好几年，那价格是落在人民币27.1万元左右，惊艳消费者。我们请华根哥来带我们看这一台，为什么澳洲人无法抗拒？我跟你讲，这个鲨鱼6啊，比亚迪的车啊，卖到澳洲去，你知道澳洲当地是怎么样解读这部车吗？他说前所未有的好开，年度最佳车，听起来好像是干嘛啊？那你们自己欧美的车系呢，要通通丢一边，为什么？他们说这不是同一个时代的产物啊。皮卡为什么？澳洲大马，跟美国一样，西部荒野就需要用皮卡。皮卡为什么？皮卡的抛锚率低，好开，然后又载重又多，对不对？奇怪了，这种车应该是美国的这种强项，对不对？不是，现在是比亚迪的强项。鲨鱼6 2024年度大奖车已经订购4000辆了，然后还有15000辆的消费者正在这个就有选择权哦，有优先购买权。所以说，它这个车多少钱啊？我们在台湾，我们讲台湾的价钱100万台币啊，100万左右嘛。然后在这个人民币是27.1万，这么便宜，所以英国他们就有讲，我们在2050年如果要真正达到零排放碳的那个目标的话，应该我们要去中国学习。所以真正就是我们现在他们的。